来，这边，就这儿吧，吹吹海风。哎，请问需要点什么？烧酒一坛。哎，好。赵兄弟，那个我看你又练8级又练通背的，然后你还有实战经验，你怎么会是大学生呢？知道你们习武的人啊，不爱喝红的，白的姐也能陪。来吧，走一个。来，赵兄弟，来，不打不相识啊！不打不相识，随意随意。来，坐坐坐。哎呀，我从小练8级拳，这是我爷爷传下来的。后来漂泊到海外，被一家老板看上，也是贪图钱，打上了黑市拳。拳赛不正规，失手打残了一个拳手，他的老板扬言要废了我。幸好我挣了些钱，那里待不下去了，就回东南曼城读书，圆圆大学梦。不过现在钱用的差不多了。这不，你们道馆的人在学校和禅阴沙的人杠上，我寻思赚点外快，就当打手来踢馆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禅阴沙是什么人啊？就那女的。我知道是那女的。我来解释吧。东南曼城搏击1姐，自称的哈，经常跟人说能跟世界顶级国术实战大师唐子晨硬刚1分钟不倒。唐子晨你认识吧？可能我略有耳闻，国术大师嘛。对，国术大师唐子晨1分钟不倒，也不知道是真是假。最近特别嚣张，到处踢馆，明里暗里就想争个第一。争这个干嘛？练武的你不想争啊？唉，真没那本事，也不是实力问题。见过太多不流血不死人，不可能去争那玩意儿。唉，也对。来，喝酒。可人家势力大，家庭背景雄厚，号称什么要统一东南曼城的搏击圈，当什么武林盟主之类的。这不可笑。是我也想，只不过现在人不学武了。你说统一武林，就跟说要拳打北郊敬老院，脚踩南山幼儿园一样，世人不 care 这事儿了。就算你是武林盟主，被警察带走的时候，看新闻的观众还是会笑得合不拢嘴。我给你们学一下。你们凭什么抓我啊？我是武林盟主。老实点，身份证、现住地址，家里有什么人吗？我是武林盟主，你们凭什么？什么搞什么你们？你说，来，喝酒。来，干！干了啊！来，行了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你不要推脱，你听我说啊。练拳人要想安身立命非常困难，混得好还好，混得不好往往浪迹天涯，衣食无着，最后就是杀人亡命啊！任凭你拳术打得再好也是枉然。当年郭大师的拳术怎么样？还不是要投靠大官荣老爷？这卡里面的几万块钱是我积攒下来的。如今的国术传承实在是快断绝了。你练得不错，好好读书，静下心来才能把拳术提高。一时的胜败并不算什么。以后咱俩随时切磋。我反而希望那个禅阴沙去争个武林盟主。如果真这样，我愿意追随他。来，多谢兄弟，告辞。有意思。如果你能得到唐子晨的真传，那我出钱办个武林大会，有意思。